这个雨水过后，又到了种土豆的时间了。虽然家里种的菜不多，这个土豆还是要种一点。因为这个土豆，露丝和安仔都喜欢吃。我先把这个土豆泡一下水，等一下吃完早饭再去挖，就泡这里泡一下。大家吃早饭喽！哎，谢谢，来，大哥啦，大哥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看要到哪走走出去，也不知道去哪里呀。那今天种土豆，他可能应该是先去地里翻地了。去年也是一大早起来，他就先去翻地。是。那我先去叫他吧。哦好，你们去吃啊。好嘞。还是大哥好啊，他是你们3个人里面最勤快的，最要做事情、最会收拾的一个人，话嘛不太有的，活嘛干起，干最多。要不然怎么说是大哥呀？他总要做个那个带头榜样的呗。你讲这个话，我懂，你知道没有？你叫大哥哥，下面那个兄弟姐妹都是你要负责他们的责任，你要带头，你要带头。要跟爸爸学习。哇，这了洗澡洗你了？啊，我看马上来，俺已经给到位了。啊，洗你澡来了。那大哥吃早饭，来了，吃早饭，给你打好。来，我来吧。